吃起来的口感非常的鲜嫩。玉米晾凉之后，我们准备一张保鲜膜，把玉米给它包裹起来，尽量卷得紧实一点，不要进入空气。保鲜膜密封性很强，用来给食物保鲜非常不错。全部都用这个方法给它包裹起来，再放入食品级保鲜袋里面，这样可以隔绝冰箱里面的潮气，防止细菌进入。没有保鲜袋就用塑料袋，只要将它密封起来，不漏气就可以了，上面还可以写上日期，然后直接放冰箱里面冷冻，即使保存1年，吃起来的口感也和新鲜的一样好吃，随吃随取，非常方便。接下来我用玉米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喝的饮品，饭店一份就卖大几十，咱自己在家做，1个玉米就可以搞定了。先把生的玉米包成粒，直接倒入破壁机中，